這是皇家最頂級的受封儀式，女王手持象徵无上权力的卡提娜之剑，轻轻地在狗狗背上拍了拍，正式册封她為嘎子村第9世公爵。儀式結束，眾人都很高興，紛紛下場熱舞，女王更是拉上新任狗公爵跳了首探戈。此時狗狗女友小花来到舞会，看見狗狗身旁众美環繞，小花又氣又難過，轉身離開。舞會一直持續到深夜，除了小花，難受的還有來福。他詭計流產，狗狗成功受封，登上了報紙頭條。正當來福癱在床上生悶氣時，人美心黑的黑妞再現佳績。他們計劃找一條狗跟公爵結婚，以公爵夫人家屬的名義入住城堡。到時候公爵一條狗根本鬥不過他們俩，想要什麼還不是自己說了算。二人說幹就幹，先是綁架了狗狗的女友小花，隨後又找來一條很哇塞的法國貴賓犬，趁着狗狗外出野餐制造偶遇。從小在村裡長大的狗狗沒見過毛髮如此雪白，身材如此高挑的異性。小花不在身邊，狗狗立刻被迷住，交個朋友也是很正常的嘛。事實證明，男人和狗在某些时候差別不大。為了吸引狗狗注意力，來福心一狠，把貴賓犬扔進湖裡。狗狗見狀，縱身一躍跳進湖中，好一出英雄救美。然而事情沒那麼簡單，到了晚上，來福把狗狗單獨騙出城堡，帶到酒吧。等狗狗再次醒來，已是第二天，發現自己躺在床上，貴賓犬則狗毛不整地睡在旁邊。狗狗腦袋嗡的一下就全醒了。原來昨天晚上，來福把狗狗灌醉，然後把貴賓犬關進他的房間，孤男寡女共處一室。狗狗酒意上頭，一個沒忍住犯下錯誤。就在狗狗自責時，窗外傳來一陣喧鬧，來福找上門嚷嚷說狗狗把自家貴賓犬睡了，他們必須結婚。面對管家和小美的質詢，狗狗心虛地咽了口唾沫。雖然小花才是自己的摯愛，但忠厚的他又幹不出提起褲子不認狗的事情。於是狗狗腦子一熱，砰的一聲答應婚約。這下可急壞了小美和管家。難道說狗狗真的要丟下公爵的遺產，做始亂終棄、見色忘義的渣狗嗎？